Hello， 大家好，我是城市少女 Ivana Chen。今天呢，想要跟大家来聊聊的是我的 IG 上跟我的 Facebook 里面，每一次呢接到私讯，一定会有的问题，就是要怎么样呢才能找到人生中第一个最理想的工作？我想先丢出一个问题给大家，就是什么是理想的工作？什么样的工作会令你满意？因为满意跟理想对很多人来说定义不一定一样。有些人觉得如果能有一个稳定的上班下班时间，那就是最好的。那有些人呢会觉得说，哦，如果可以进到一个大公司，那就算只是一个简单的打杂工作他也 OK。 那也有人是薪水至上，他不管那个公司的名称是什么或是头衔是什么，他觉得薪水高是最重要的。所以呢，我觉得大家应该要先厘清自己的满意跟自己的理想是什么意思。还有，我特别想在今天的影片跟大家说明，我觉得没有什么东西是天上掉下来的。所以呢，能够一毕业就找到一份自己喜欢而且各方面都满意的工作，一定是要经过很长期的准备跟规划。所以咯，天下没有白吃的午餐。如果你还是一个大学生的话，我会很建议你一定要看看这支影片。我今天准备的三个方法呢，是我觉得最通俗，而且呢可以用在大家身上，不挑人，然后应该都可以让大家心里面有一个基本的底。那我们就开始吧。第一点呢，就是把握你的大学生涯。大学生涯真的非常重要，尤其呢是每一个暑假，与其漫无目的的度过你的大学四年，建议你要好好善用你各快要三个月的暑假。像是如果第一年第二年比较没有压力，我认为可以规划一些旅游的行程，当背包客去旅行啊，或是参与各种志工的活动，其实都可以带给你非常多不同的体验，也会从此让你对人生有很多不同的想法。在大学生这种找寻自我的阶段，我觉得参与这种活动是一个给你环境，而且不给你压力，让你自己去寻找自己人生意义的方式。像我那时候啊，就运用我自己是学外文的嘛，就去参与各种国际的体育赛事的翻译。那也因为这样，我就认识了很多人，也带给我在当时读书啊，或是选课，甚至在人生的一些经验上面，有很多不一样的感触。再来呢，我觉得大三大四你就可以去尝试很多不同的实习。像大三的时候，我就有去微电影协会参与那种行销的实习。因为呢，虽然就是我的双主修是广告嘛，但是还是觉得自己有很多方面的不足，希望这个学期可以比下个学期更进步。而且啊，因为我在各方面都不是专才，如果可以实际的跟这种领域方面的人学习，我觉得是最直接的。所以呢，那时候我就透过这个学习有很多不同的启发，自己觉得获得了不少。那后来大四呢，我就去了 L 杂志实习。我觉得这应该是我人生当中最对的选择。我当时啊进入广告部实习，也是第一个广告部收的实习生。我协助规划而且执行了很多不同的案子，甚至呢就是跟很多很多很厉害然后有不同的专长的人一起共事。最重要的是，我从我的主管身上学到了非常多的经验跟观念，而且呢也因为他很愿意教我，所以我实习起来就觉得非常的快乐，而且很有热忱。有时候都会觉得很辛苦，因为又要两个主修兼顾，同时还要顾这个实习。可是回头想一想，也是因为这个实习带给了我现在的工作非常多的帮助。再来呢，第二点就是搞清楚自己的目的。我觉得毕业后最忌讳的就是乱枪打鸟，因为你这么做就是在浪费自己的子弹，也就是青春。同时呢，你也不能保证你这样打到的鸟是不是你自己最满意的。所以呢，我建议大家一定要去听学长姐的意见，因为呢他真的可以帮你挡掉非常多不必要走的路。但同时呢，你也不要全盘接受，因为你自己才会知道你自己真的想要的是什么。我记得当时呢，我在广告系的时候，有很
多学长姐都去当知名广告公司的 AE， 那他们当 AE 啊都有很好的成绩，也有很不错的作品，但我就深知我不是当 AE 的料，因为我觉得我对为公司爆肝啊或是卖肾卖血这种事情呢，我并不是百分百的赞同。这样一来，我觉得我做这个工作就不见得会很满意，甚至可以完全说服自己享受在工作里面。最后呢，又因为我觉得毕竟我的主修还有外语嘛，我也希望我毕业以后可以稍稍的用到它，最后呢我就选择了跟很多人不一样的方向。所以呢，我建议大家在找工作的时候呢，一定要有很清楚的方向跟想法，否则呢你会浪费很多时间走不必要的冤枉路，最后呢你就会惊醒，然后想说天哪，我怎么在这里，我是谁，我在干嘛。但是呢到那时候其实就会有一点来不及了，因为你全部都要重来一遍。最后呢，我觉得你一定要很会表达自己，你要去面试了，不要让不会表达成为你的致命伤。因为如果你有2000%的准备，却只是因为你不知道怎么表现出来而落选，这样不是太可惜了吗？为什么我会这么说呢？一个人如果都没有办法好好的表达自己了，那别人要怎么透过你的履历或是说你写下来的经验就能够清楚知道你是一个怎么样的人？所以呢，表达是非常的重要的。我建议大家，如果你现在还是大学生，一定要好好把握每一次报告的机会，不要只是想说啊，我就当背后做报告的人好了，反正我也会拿到成绩。每一次在台上的练习都是给你自己壮胆的机会，而且呢也是强迫大家要听你的报告。如果你是一个本来就很会报告，而且讲得很精彩，能够吸引大家目光的人，通常你的面试就不会有什么问题。那如果你是本身就不怎么会表达，你更要去把握能够上台的机会，而且一定要真实的看待教授给你的意见。那你可能会问我说啊，我现在已经毕业一阵子了，前面那边已经来不及救了，怎么办？那我呢就会去看一些很多，比如说像 TED 或是一些演讲表达的影片，自己将自己想讲的东西写下来，常常对着镜子做表达，甚至是录下来给自己看一下，哦，我这个表情有点问题，有点尴尬，或者说这一句表达的不是很顺。每一个好的成绩都是练习而来的，我相信呢只要你愿意尝试练习，一定会有好的成果。好啦，那今天呢我就讲到这里，那以上呢是我今天整理的3点，希望呢可以透过这些方式让大家更知道怎么找到令自己满意的工作。那如果你自己在各个产业有想要去的地方，也可以在网络上收集好资料，运用这3个我觉得可以提早准备提早练习的方式，让自己抢在别人前面。那今天如果你喜欢这个影片，记得在下面留言跟按个喜欢，那我们就下次影片再见，欢迎大家到 Instagram 找我，拜拜。